意大利华人网消息，最近流感病例持续增加，今年主要流行 A 型流感 H3N2 的 K 变异株，疫苗效果虽不如往年，但仍有用，能减轻症状、缩短病程。专家预计，随着孩子返校，感染曲线还会上升。年轻人是主要传播群体，家长和常接触孩子的人应接种疫苗。感染后建议在家休息，发烧可用对乙酰氨基酚缓解，但千万别随便吃抗生素。专家强调，抗生素只在医生确认细菌感染并开处方时才可用。流感是病毒感染，抗生素根本治不了，乱吃会有副作用和耐药风险。年轻人要重视预防，感染后安心休息，对症处理，抗生素必须遵医嘱。